女生必识的草坪拍照技巧，你的公园草坪照经常是这样不好看，对不对？只是这样拍，田园草帽戴起，趴在草地上，我全程脸眺望远方，侧面躺下，一手撑头，一手遮住阳光，撑手后仰，对角线构图，身材一秒拉长，草帽当脸，有了参照物，瞬间显脸小，学会了还不赶快拍起来。